肥姐的女儿出事了，在医院里痛哭。网友，你爸郑少秋在哪去了？肥姐的女儿出事了，在医院里痛哭。网友，你爸郑少秋在哪去了？经历过八九十年代的人对沈殿霞这个名字应该不会陌生。沈殿霞又名肥姐，是九十年代香港娱乐圈有名的四朵金花之一，曾连续20年主持香港王牌综艺《欢乐今宵》，却在晚年患上肝癌，于2008年逝世，令人遗憾。沈殿霞走后，他与郑少秋一流的女儿郑欣宜成了媒体关注的对象。因为早在2007年郑欣宜男友出轨事件就闹得沸沸扬扬。就在人们猜测他到底该何去何从的时候，郑欣宜却凭藉自己的努力打破了世人的看法。减肥、出单曲、拍电影、做主持。郑欣宜的事业可以说是全面开花。不过就在今天，郑欣宜却被曝出事了。原来今天早上，郑欣宜在社交网站上载三段短片，公布了自己几天前摔断了脚的事情。他表示，因为害怕大家担心，所以到今天才告诉大家。之后在记者采访时，他竟一度痛哭到说不出话。会不会恢复到我之前的灵活性呢？大家都知在台上面我好喜欢跳来跳去，我好喜欢跳舞，我好怕做完手术这只脚会不会像之前那么灵活。郑欣宜表示，因为要办演唱会，所以希望能把自己最好的一面展现在人们面前。但这次做完手术之后，可能会有一定影响。他还在线上乐观地说，大家放心，我不会因为这一只脚暂停我的红馆梦的，大家可不可以为我加油呀？实在是让人心疼。消息在网上发布后，评论下方都是安慰郑欣宜的话。不过还是有网友提出了疑问，你爸爸在哪呢？据网友爆料，郑少秋在与肥姐分手后就很少关注过郑欣宜。知道近几年才开始关心起他。希望这个爱笑的乐观的姑娘能够尽快的好起来，大家都等住看你的红馆演唱会呢。点个关注呗。